这期给大家讲一下如何添加音效，还有就是音效的重要性。可能我们刚开始玩短视频的同学都忽略了音效，其实音效在我们做视频中发挥了一个很大的一个作用。先给你们看两个视频，这是第一个视频，这个是没有添加音效的。然后这个是添加完音效之后，重新听。是不是有一个视频非常有感觉，而没有音效的那个就没有太大的一个感觉了？当然这个也不是绝对的，就是说我们加完音效之后，可能感觉会提升了一个很棒的一个感觉，但是没有音效，但是感觉也不差，所以说音效其实分为很多种的。今天给大家讲两种比较常用到的音效，一个是场景音效，一个是转场音效。什么是场景音效呢？就是我们目前看到这个就是场景音效。那什么又是转场音效？给你们看一下，下面这个就是转场音效，你们听一下。什么是场景音效？就比如说我们随手拍了这样一个视频，就这样的一个视频，随手拍了一个，但是我们可以通过加音效让这个画面变得更高级而又有感觉一下。这是一个下雨的一个画面，咱们先听一下 ，OK， 然后我们把这个素材导入到剪映里面，点开剪映。点击开始创作，我们先导入我们那个没有雨声的，就是没有加那个声音的那个视频进来，我看一下是不是这一个。OK， 这个是我们随手拍的一个视频原声。那我们怎么样通过音效给它提升一下感觉呢？其实我们这个剪映里面自带的都有音效了，点击一下这个音频，这里有音效，看到没有？可能这里的音效没有很多，没有太多，只有一点点，是不够我们用的。那我们该怎么办呢？这里就是给你们推荐一个网站。就是爱给网，我们先退出来，然后我们打开百度搜索爱给网，爱给网站，爱给网，点击搜索，那这就是它那个网站，我们点开这个网站，然后我们在这里搜索，它这里有音效、配乐都有的，还有视频素材、游戏都有的。一般我在这个网站我用的最多的就是说这个音效，配乐是排第二。我们在这里直接搜索下雨音效，因为我们想要的是一个下雨音效，直接搜就可以了。下雨声，直接搜索下雨声 ，OK， 点击搜索，然后这里我们需要点击音效 ，OK， 我们这里听一下，第一个 ，OK， 这个感觉就很 OK。然后我们要怎么去操作呢？我们可以点击下载。点击下载，这个是 MP3 格式的 ，OK， 下载，正在下载。那点开，这里是已经下载好了。我们点开这个音效，怎么把它导入到剪映软件里面呢？我们这里点击这个分享，然后这里找到更多，然后这里剪映，选中剪映，将音频导入到剪映里面，这是一个方法。但是我们安卓用户可能这样用不了，那我们怎么做呢？我们就是还通过那样一个方式，什么方式？比如说你选中这个音效了 ，OK， 我们打开录屏，我们安卓也是啊，安卓应该也是可以下载的。刚才我说错了，安卓也是可以下载的。就我跟你们说，打开录屏什么原因？就是它这个每天是有限量的，每天有30个那个金币可以下载。我们下载这一个可能要几个金币，也就是说我们一天可以下载个6到7个左右，所以说。我们如果用完的话，我们可以打开录屏，把这个音效给录下来，然后再到那个剪映里面提取音乐，就这样子的。我们前面第2期好像讲了怎么样去提取音乐。OK， 我们继续回到剪映，我们的音乐已经导入进来了。我们把这个可能看到没有？可能有的同学会反映，为什么我的视频开头没有声音？听一下，然后到这里才有声音，这就是你的那个音频没有去放到前面去。怎么样给它放到前面去？长按音频。滑到前面就 OK 了，然后把原声关闭一下，我们听一下这个场景，我们加完音效是什么样的一个感觉？听一下，这感觉是不是很 OK？ 当然，这只是给你们举了一个例子，比如说我们以后碰到下雪，还有更多的，比如说还有更多的场景，下雪的时候我们可以添加一个暴风雪的一个场景。下雨的时候，我们可以添加这样一个雨声，然后夏天的时候，我们拍一些
花花草草、那个绿茵茵的树木，我们就可以加入一个知了的一个音效，就知了加风声的一个音效，感觉很棒的。比如说还有就是在海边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加一些海鸥、加浪花的声音，这里就不多说了，还有很多很多，就是根据你的场景，你去那个爱给网上面去搜就 OK。然后我们接下来再去说一下什么是转场音效，先给你们看一下视频，我们打开我们的图库 ，OK， 这是第一个视频，听到没？这里有一个滋，听一下，应该可以听得到吧？然后我们给你看一下这个没有转场音效的一个视频，这个是没有音效，没有那个滋那一声。OK， 再看一下滋的一声，这就是转场音效。其实转场音效就是使用转场，就是我们使用转场的时候用的音效。转场音效能够让我们的转场显得更生动、更有感觉。然后我们这个转场音效，我们该去哪里找呢？也是去那个爱给网，当然我们剪映自带的也有。OK， 我们先打开剪映。这里先点击叉，我们重新创一个文件夹，先导入我们的两段素材，这是1、2，导入这两段素材。然后我们这个转场可能上面讲过了，我们这里直接就点击一下这个转场，然后这里有一个特殊转场，特效转场，我们这里选择色差故障，选择一下。OK， 看到没？这是没有音效的一个转场。我们点击这个音频，点击这个音效。它这里有给你分类的什么综艺、游戏、转场，那我们就用转场，我们听一下有没有我们需要的。如果没有我们需要的话，我们就去爱给网上面去找。这里好像没有我们需要的。OK， 那我们就直接去爱给网上面去找。OK， 我们还是打开百度，我们在这里搜索，该怎么搜索呢？这个关键词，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转场的一个感觉，什么样的感觉？看一下是不是有一种高科技的感觉？那我们就直接在这搜索关键词，搜索高科技转场，高科技转场，搜索，点击搜索。OK， 那我们这里还是需要点击一下音效，然后这里看有没有能找得到合适的，听一下。就是我们播放的时候，你不要老是就只听，你要去边听边想着咱们那个画面，知道吧？再听。这个感觉还 OK， 那我们再找两个看一下有没有比这更合适的。如果没有，那我们就用那一个，就用这个。OK， 那我们就用这个吧，这一个音效，不是这一个吧。OK， 那我们找好之后，我们就点击下载 MP3， 我们一般都是下载 MP3 格式的，点击下载。OK， 这里看一下下载好了没 ？OK， 这里下载好之后，我们还同样的方法，点开这个音效，点击这个箭头，然后这里找到更多，这里找到剪映，将音频导入到剪映。OK， 我们导入进来，我们要把这个音效对准这个转场。OK， 长按这个音效，把它对准到这里。OK， 我们看一下感觉怎么样 ？OK， 感觉是 OK 的，听一下。有点过了。OK， 那我们再导入一个背景音乐呢，看一下效果。点击音频、音乐、抖音收藏，导入这个背景音乐。OK， 我们先把这个音乐给它卡一下点，先不管音效。OK， 到这一点卡个点，然后把这个多余的给它划到这里，然后把音效也给它划到这里。OK， 这样我们看一下音效的一个效果起到了什么作用？看一下，长按这个音效对准 ，OK， 看一下效果，什么感觉？是不是感觉很棒了一些？如果我们把这个音效给删掉了呢？再看一下效果，是不是就少了一点感觉？其实我们做视频，可能有的人会说了，哎呀，就这一点点不影响了，不影响我的视频内容了。其实我们做视频最影响的就是我们的视频的细节。有时候我们做视频可能内容可能 OK 了，但是我们在内容上再多加一些细节，这样会给人一个就感觉你这个人做视频是很 OK 的。
还有要注意一点，就是说我们的音效声音不要太大。什么叫音效声音不要太大？我看一下，给你们看一下，我把音效声音转大一点，音量我给它提高一点，提高到170多，看一下。这样的话，感觉是给人的感觉是不舒服。我再给你们提大一点，这样有一个更直观的一个感觉吧。听一下。然后我们再把声音给它缩到微微的声音，再听一下感觉。缩到90、70、80，再听一下。还有就是一种微微的一个转场音效，就是我们平时不管以后用什么音效，都是那种若隐若现、微微的感觉，不要就是说一个音效你弄的刷刷刷的，这样的话真的感觉也是不 OK 的。你们可以去，为什么我会这样说？因为我也是看别人大神的作品来这样做的。我可能前面几集跟你们说过如何去学习视频的拍摄加剪辑，多看一些大师的作品。你们可以去看一下那什么国外的一些好莱坞、国外的一些博主，还有就包括我们国内的也 OK。你看他们的音效是怎么使用的？他们基本上都是使用的是若隐若现，也就是说是那种什么锦上添花的那种感觉，知道吧？所以说，其实玩短视频一定要去注意学习方法。我这里给你们分享了很多，就是教你们去怎样去学习这样的一个，就是把录以后可能你们在我这里看的是一个特别基础的一个视频，但是基础的学会之后，那我们怎么样去进阶的去学习呢？就是我上面给你们说的那些话了，就要多看，多看，多学习技巧。其实这个音效的话，其实也是蛮重要的，你们一定要把它给放重点一点，也是我们值得去研究的。因为音效怎么来说呢？以后你要剪视频不用音效的话，可能你的那个视频整个视频看起来就会平平无奇的感觉。当你加完音效以后，哇，整个视频就是丰富多彩，就给人的感觉就是锦上添花，特别的有感觉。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过别人的那种就音效运用的很好的那种视频，感觉是很 OK 的，知道吧？所以说音效也是蛮重要的。OK， 我们这节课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吧。